就今天我们看这个 Corinne 档案打歪。Resistivity of a wire. So 你要 make sure 你前面这些你要会算呢。前面这个算RS electric 啊，或者是算 ring 档案 Bergson 啊 effective resistance 这些东西。啊，要很熟悉啦，算 voltage 也是，就是所谓的 Bezier 的500A，就是算 V 咯。Yeah, 那么今天呢，我们来看这一个关于一个 wire，wire 它自己本身呢也是会有那个 resistance 的，也是有 ring 档案的。当然，如果你的 wire 是很小，很小不了嘞。其实它的 resistivity 是很低的，但是当你的 wire 换成一个相对来讲比较粗比较幼一点的，或者是比较那个材料比较没有那么好的，它那个 resistivity 啊，铃铛啊会特别的高的，然后会高到我们不能够忽略掉哈。前面我们做的问题哦，我们前面做的这些啊，我们都是假设哦，这个 wire 哦它是没有 ohm 的，没有 resistance，也但是。实际上来讲，wire 是有的，也、okay, 只是相对来讲小一点。也、okay, 说、so、我们看 resistivity 跟 resistance 哦，格林档案跟 ring 档案是不一样的东西来的。给、okay, 两者不是讲完全不一样了，他们是有关系的，只是它有一个 definition 在那边。Okay, resistivity is defined as resistance，它也是 resistance。但是它特别强调，它的长度只有1米长，然后它的 cross sectional area 只有1 meter square。Kering tangan suatu dawai didarafkan sebagai ring tangan dawai sepanjang 1 meter yang mempunyai luas keran keratan rentas. Rust keratan rentas 其实就是那个 wire，如果你对半砍呢、啊，你会看到这样子的。Let's say 啊。这样子，也就是我们的 wire，然后这里的面积，我们就叫做 cross sectional area，也叫做 luas kerata rentas。给他讲啊，这个长度要1米，OK，这个长度1米，然后这一边的面积也会是1 meter square 的话，OK，我们看这个 wire 它的 ring 档案是多少。它的 resistance 是多少？那么这个号码我们就叫做 resistivity，格林档案。我们不能讲它们不一样，但是 resistivity 它已经固定了是1 meter 的长度跟1 meter square 的面积。但是 for 铃档案 for resistance 哦，没有特别的这样讲哎，没有讲一定要1 meter，也没有讲一定要1 meter square，OK，它就是要 resistance 嘛。那个叫 resistance，格林档案，格林档案固定了1 meter 跟1 meter square，也说这一个格林档案的那个单位呢，我们用 rho，也跟之前的 density 一样，也我们用 rho 来代表格林档案，而它的单位呢，我们叫做 ohm meter，OK，ohm meter。有两种方法啦，rho 它的单位是 ohm 的，这个是 symbol。给、okay, 说、so、这个 resistivity 哦，它会很依赖到底什么东西会影响到这个 Corinne 档案呢？也、okay, 就是比如说我们有 Johannes Bahan types of material，就是你不同的材料你就会有不一样的 resistivity，对吧？我们对比的时候我们要公平嘛，是不是？所以你拿不同的材料对比的时候哦，我们肯定要固定在。同样的1 meter 长跟同样的1 meter square 的面积来做对比，所以我们讲不同材料的时候呢，它会唯一影响的呢是 resistivity，然后才来影响 resistance。OK，so、okay, resistivity depends on types of material only，啥就啊，格林档案，但是铃档案 resistance 呢，它会被 size 啊。温度啊，或者是 Johannes Bahn 影响的，它被三种东西影响：size、
大小，因为大小哦会影响我们的这个 cross sectional area。当你影响 cross sectional area 的时候，我的 resistance 就会改，形状也是，还有不同的材料也是会影响到的。因为 resistivity 它已经统一了嘛，全部你用任何东西，我们都是一米的 square 跟一米的的长度，所以 size 跟 shape 完全不关事的，在 resistivity 的眼里，只有 material 会影响的。你下面这边呢，有 show 给你看，相对应不同的材料，在 room temperature 啊，在疏忽比嘞，你会拿到的 resistivity。So 你可以看得到，就是 plumbum lead 它的 resistivity 是最高的，号码大概是21×10^-8ohm meter。Okay, 所以这个 resistivity 你可以这么想啊，有一点像电阻的能力。如果越高的话哦，代表它电阻越高；越低的话，代表它导电能力强。你要知道 resistivity 的反义词。叫做 conductivity，OK，resistivity、okay? 的反义词啊，是 conductivity 是导电能力，resistivity 是电阻能力啊，你可以这么讲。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哦，你如果你要对比谁比较容易导电的话啦，我们肯定会选这个，因为它电阻最小嘛。电阻最小意味着它可以让更多的 arus electric，让更多的 current 流过，它导电能力强。所以 silver 我们要导电好的话，我们选 silver；如果我们导电变那么好的话，我们选 lead。诶，copper 呢是相对来讲也是 OK 的，所以大部分的 wire 我们都是用 copper 的。啊，我们的电线啊，我们家里用的所有的 wire 啊，你去拆开来看哦，里面都是铜，因为 copper 它的 resistivity 低，意味着它导电高，导电能力高。又换句话来讲，resistivity 低的话，我们的 resistance 铃铛案就会跟着低。那么它的那个 wire 的存在，我就算有 wire 都好，它的 resistance 会低到可以忽略掉，因为它 resistivity 低。OK，那么还有一些呢，特别特别高的 resistivity 的，刚刚我们那一些呢是比较低哦，对吧？因为它们都是10^-negative 这样子，这三种呢都是比较高的。它的 resistivity 特别的高，代表它们导电能力特别的弱。OK，Green 当然讲定义 menunjukkan conductor yang lemah。High resistivity indicates poor conductor，就是弱的导电，不能讲它是绝缘体吧，但是你也可它只是导电能力不强。OK，High resistivity 最高是 quartz 哦。silicon 呢，或者是 alloy 这个 OK 啦，alloy 有一些还是可以导电的，所以它的 resistivity 没有讲特别高，它还是可以导电。画这种东西比较低一点，比较 resistivity 很高，意味着它导电能力很差。也说这个 我们要先看到底 resistance 不是 resistivity 啊，是 resistance 在一个 wire 上面会被什么东西影响呢？会被三个 factor 影响，第一个就是 bandjang length。OK，如果你的 wire 越长的话，OK，semakin panjang suatu dawai，semakin besar rintangannya，longer the wire，the greater its resistance。这个也是很 logic 嘛。你的 wire，你let's say 你想一下，你的 wire 它有一个特定的一个 ohm。OK，let's say 啊，我把这一条长长的 wire，我把它对半砍，就是砍成两块来去看啊。给说左边这个 wire，比如说你量它是一 ohm，右边是一 ohm 的话，那么这两个 wire 它们是 connect in series 的，看到吗？所以你connect in series 不是 series 的话，它的那个 resistance 还是什么？它的那个
rectangle percussion 呢，就是一加一等于二，所以越长的话啦，意味着你的 resistance 一直要加，一直要加，所以 the longer the wire, the greater its resistance。OK，第二个，OK 就是宽，关于 cross-sectional areas of a wire, luas gerakan rentas 就是那一个这个面积咯，对吧？不是表面面积啊，这个是切面的那一个面积来的。So 这一个的面积，semakin bertambah luas gerakan rentas，the greater the cross-sectional area，面积越大的话，就是越来越粗啊。你可以这么想，如果大的话呢，semakin tambah 代表它粗。如果越粗的话，从小变大，越粗的话，你的 ring 大概越小。The less its resistance，越粗的话，你就会感觉到它的电阻越小。为什么越粗越小呢？因为你想一下，换句话来讲，我们不一定要讲它越粗越小的嘛，我们可以讲它越幼。如果你是 cross-section area 越小的话呢，它就反向咯，resistance 越高。为什么小的时候 resistance 高呢？是因为它就好像一个路这样子啦，一个 highway 这样。你的 highway 宽的话啦，你就可以让更多的这一个电呢，更多的这个电流啊跑进去，因为你宽嘛，你就可以一秒哦，可以经过很多个窟窿。所以这边你量到的 I 啦，IQ 除 T 哦，你的 Q 会突然间增加很多的，因为你很宽嘛，你可以让很多的窟窿。cross 一个特定的一个面积，但是如果你的很窄的话哦，一秒可能才 cross 那2到3窟窿这样子，那么它的那一个 ampere，它的那个 current or electric 就会相对来讲比较少，所以就很 logic 啊，对吧？所以越宽的话，它的 ring 档案就小。如果你有时候你 link 不到 ring 档案哦，我通常是用电来跑的，V 等于 IR 嘛。OK，我唯一能想得到就是哦，因为宽的话，电流就高，电流高，因为我同样 apply 一样的 bezel，这个 voltage，所以如果 I 大的话，比 R 就小，看到吗？换句话来讲，宽的话，我的 R 就变小，smoking 个 G，当然你要用 parallel 来去理解也可以的，就是比较白话一点的，就是它 connect in parallel 的，你把这个 wire 哦。你放粗一点都好啦，是不是？你打横向，打横来对半切，它就是 connect in parallel 的。你 connect in parallel 啊，你的 resistance 哦，你当然会变小。OK，你可以自己过后去算啊。Okay, 第三个呢，会影响到这个 resistance 呢，就是我们的 resistivity 可为档案。如果你有印象的话，这个 resistivity 是受到材料影响的。不同的材料会有不一样的 resistivity。So the greater the resistivity of a wire, the greater its resistance. Semakin bertambah kerintangan dawai, semakin besar rintangannya. 这个应该 still OK 了哦，因为你电阻的能力越高，那么你的电阻就会越高。Common sense。也就通过这三个，我们可以 construct 一个 formula 出来，也就是 R 等于 rho LA。对，所以这个还蛮容易理解的啦。Resistance 会等于 rho 乘 L 除 A。其实它的 original formula 是这样子啊：resistivity 等于 R 乘 A 除 L。这个是 original formula 是这样子，因为这个 formula 我们比较容易理解的，正常情况下呢。但是你可以不管了、啊，你可以记这个 formula。其实这个 formula 很好背的，你记得这三个 factor 了，我们就想，它们的之间的关系。就比如说，OK，反正我知道，OK，反正我知道它们的关系了嘛。所以如果我们的 R 跟 L 的关系呢是 directly proportional 的，所以 R directly to L。然后我也知道 R 呢，它跟 area。是唱反调的哦，它跟这个 cross-sectional area loss 是唱反调的哦，
它是 Berkat 送上的 inversely proportional 嘛，所以是 e over a，r inversely to 1 over a，然后我们还懂 r 呢是 directly to p to rho 的，sorry to rho。Directly to roll 的，有刚刚讲了吗？你的 resistivity 越高，你的 resistance 越高，green 当然高，green 当然就高。所以通过这三个啊，我们可以把右边和提出来。所以左边还是 R 嘛？你想回去 form five 的 form five mathematics 啊？第一个，左边是 R 嘛？OK，右边我们要 combine。如果是 directly proportional 的话，我们就放在分子；inversely 的话，我们就放在分母。Directly 的话，放一分子，看到吗？我这边找到 R，他们的互补杆是长这个样子的。过后你仔细去找他们的那个 K 啊，constant 你会找到 E，所以你的 formula 是 R 等于 rho L 除 A。好，这个是他们的单位咯，R 呢是 ohm 啦，rho 呢是 ohm meter 啦，然后L 呢是 m 啦 meter。A 呢是 meter square，你一定要记得每一个都要 SI unit，不然的话会错的啊。也通过这个 formula 啊，你可以理解到为什么 Kerwin 档案是 ohm meter，为什么 rho 是 ohm meter？因为你知道 rho 会等于 R A 除 L，所、so、以 R 呢单位是 ohm，R 呢 A 呢是 meter square，L 呢是 meter。meter 跟 meter square 各掉一个，剩下 ohm meter 罢了，所以革命档案会是 ohm meter。OK，所、so、以我们可以记住一个东西，就是我们做任何实验哦，是不是我们都会 make sure 我们的疏忽 conductor 的温度啊，是保持在一定的固定的温度的。我们是假设啊，换句话来讲，假设。我们也是要让它固定在同一个温度，因为 resistivity 的关系，跟 factor Green 档案，因为 factor Green 档案是会受到温度影响啊。你可以去找比如说你去找随便一个啊，我们找 resistivity of copper versus temperature。graph 啊，最好有 graph 啊，哎，这样子，你看他们的那个 graph 长什么样子？随着温度增加的时候，我们的 resistivity 会增加的，所以温度也是一个会影响到 resistivity 的，就是除了材料以外，给撇开材料不说，温度也是一个会影响 Kerwin 档案的东西来的。所以做实验的时候啊，我们要 make sure 那个材料一直保持在，不会太热，因为太热的话，resistivity 就会变高，你的 result 就不准。OK，那么我们可以看下面的这个 experiment。OK，这个是 experiment 3.2。OK，一样，因为它是写 experiment，意味着它有可能是会处在 vapor 区的啊，这一种是有可能处的，因为这一个嘞。是学校可以准备给每一个人的 experiment，所以是很有可能会出，第三课、第四课，第三课的 experiment 的，因为这边是很多 experiment，你要会做，你学校应该也是会做的啦。总之你记住啊，OK，你学校做的任何 experiment 怎样做啊，那些啊，你要记好来。OK，所、so、以我跟你，我会 direct 跟你讲它的 setup 啦。OK，我们有加减呢，我们有 switch 啊，我们有 ammeter，没有 real state，然后我们有 constant wire，我们有 crocodile clips，这个是两个呢是拿来夹住那个 wire 的，然后我们也要200V，所以要用 volt 的，然后 battery 用3 volt。OK，这一边呢我们有，OK，我们的材料是这几个啦。OK，这我们要看啊，到底这个实验在做什么啊？它要对比。长度跟 resistance 之间的关系，OK，这个是班长跟领档案。所以我们为什么我们懂得 idea 呢？就是越长的话，领档案就越高。
所以这个实验呢，就是要改变不同的长度，然后再量相对应的然后我们要固定着 i 啊，然后我们再量相对应的 v，有了 v 啊过后，我就可以算 r 了吗？对吧？因为 r 就会等于 v 除 i 不了吗？对啊，我就拿右边的除左边的，右边的除左边，拿到这些答案，然后我们就会得到一个 graph。OK，我们就会得到一个 graph，就是如果你画 r versus l 的话，你会发现到 l 越长，r 就越高。你会发现到它是 Bernardt the Roost。OK，directly proportional 的，所以越长就越高了，很 logic 啊。但是这个实验呢，就是你一开始这个 constant wire 呢会比较长一点点。然后你就一直去量哦，所以要尺的嘛。你看它上面，诶，没有写尺啊，其实要写尺啊，要写尺啊，因为你要量嘛，20 cm、40 cm、50 cm、80 cm 这样的东西，所以你要量了过后，我们就做实验哦，量了，flip 起来，然后 switch on，然后哦，我们的 A 哦，这个时候可能会不一样的 current，不一样 current 的话，我们就 adjust 我们的 rheostat。adjust 到它 A 到0.5为止，我们才看 V。OK，不要急着看 V 啊，不要去加了过后你就看 V，因为当你从20 cm 换成40 cm 的时候啊，给20，然后你把它换去40的时候，你的 A 会变的，所以你的 rheostat 又要 adjust 到0.5为止再看回 V。OK，这个你要记住啊。也当然，过程哦，当你从20 cm 换去40 cm 的时候呢，其实是要冷却一段时间的，可能几秒这样子呢。就是你发现到 wire 很热的时候啊，我们就要停下来一下子，因为我们要让温度保持在一定的一个距离了，不要给它太高，太高的话，你的答案就不准了。所以你会，哎，这边没有 constant variable 啊，没有写。So constant variable 其中一个是 temperature 啦，输入在外。OK，so、okay, 这一边呢，你刚刚应该会有看到这个 wire 这边哦，有一个很奇怪的号码，叫做 SWG28。OK，这个是所有的 wire 都会附上的一组号码来的。OK，SWG、okay, stands for Standard Wire Gauss。OK，Dollar 大外表外。其实它只是一个，告诉你它的 diameter，还有厚度，相对应的厚度是多少罢了。OK，所、so、以这一边它有写 SWG of the wire is the measure of the thickness of a wire. It can be measured with the standard wire gauge as shown in diagram 3.9。OK，你看啊，这一边哦，它是用这个东西来去量的，这一种东西去量，它到底是 standard wire gauge 多少？standard wire gauge 0, 2, 3, 4，就是它可以穿过这里的话呢，准准的话，所以我们刚刚那是28嘛，我们就找28那个在这里这个位置的28，所以它的 wire 大概这样粗。OK，它不是告诉你它的 diameter，它是告诉你它的号码罢了，好像你的鞋号这样啊，你的鞋号7号、8号、9号。并不代表它没有告诉你，它到底是 inch 还是 cm 还是多少吗？它只是一个号码而已。这个 SWG 也是，它只是一个号码而已。它告诉你它的 wire 有多粗，大概是28号左右这样子。所以 SWG 如果越大的话啦，其实它会越 U；SWG 越小的话，好像到零这边它就越粗。哎，这是 standard wire gauge。Okay, 那么我们看第二个实验啊。Okay, 第二个实验呢是温度门槛的湖南大的 Luas Gradan Rendah。Cross-sectional area 跟 resistance，所以这一个实验呢，它会用各种 SWG，我们 SWG 26、28、30、33、34、一二三四五五种宽度的。五种粗的wire，然后每一个长度都定在25 cm，因为我们长度一定要固定的原因是因为长度会影响你的 result 的，所以我们要 make sure 公平一点啊，你要对比面积，那么其他的东西尽可能都要一样。
长度啊，或者是材料方面啊，它都只能用 constant wire，看到吗？它不会换的，它不会讲用 constant wire compared to copper，很奇怪啊，因为会影响到 resistivity。也说它的 setup 一样的，一模一样，你只是要 make sure 它的长度呢是维持在25 cm 就好了。然后实验呢，我们直接看 setup，我们直接看 result，它是到底做什么啊？给、okay, 这一边呢，我们有相对应的 SWG，所以我们已经知道了，如果你的 SWG 越大的话啦，你就会越小，所以你的 diameter 会越来越小的，那么给、okay, 这一些号码呢，你可以上网找啦，有很多的 SWG 相对应的 diameter 是多少？你可以看到吗？diameter 跟 SWG 没有任何的关系的。啊，这两者之间没有任何关系的，所以我跟你讲，它只是一个扁号嘛，你这么想。给、okay, 我们有 diameter 的话，我们就会算得到 cross section area 咯，因为你就把它当做圆形来算罢了嘛。你现在你的圆形，OK，这个是你的 D 对吧？我要算它面积。面积的话，我们知道 pi r square，但是 r 呢是 d over 2来的，所以是 pi d over 2 square。是吧？是 diameter 一半。简单画一下，你会拿到 pi d square over 4。所以我要算 cross section area，我只需要 pi 乘0.46，光是读二再除十就好了，就会算到相对应的号码，再把它填进来。OK，然后 current 也是一样呢，固定在0.5。OK，我已经跟你讲要讲固定了嘛，我们 adjust real state。因为 real estate 的功能就是拿来 run our arus electric，control current，用 resistance 的东西，resist real estate 来 control 了过后啊，我们就看它的 V 是多少了，好吧？Make sure A constant 啊，adjust 了过后，然后再 adjust 了，make sure A 0.5再看。然后换材料，adjust 再看，换材料，adjust 再看，就这么。然后你有两相对应的 V 跟 I 啊，我们要从，我们就可以通过除法来得到 resistance 哦，因为反正 resistance 是 V 除 I 嘛，所以我就 V 除 I 拿到 resistance，V 除 I 拿到 resistance。所以最终我们要画的 graph 呢，肯定是面积，focus 在这边，面积跟 resistance。So resistance 当做 y-axis，cross section area 当做 x-axis 的话，你就会看到它是 inversely proportional 的。随着面积增加，就是它的 resistance 会减少。相反的，面积减小，resistance green 档案就会增加。对，所以因为它是 Bacardi 松散，如果我这边补一个一除的话，它会瞬间变直线，对吧？瞬间变直线。这个是Form 4第一课，对，我们就完成了这个 part 了。你可以看那些 experiment 啊，你可以上网找的。不过我 save 起来了，其实我 save 那个 experiment 啊，上网有很多，他会教你怎样做的。过后考不去的时候啊，我会给那个 link。对，第三个呢，就是 resistivity。跟 resistance 是最后一个了，OK，看看上面这里啊，我们看这个，OK，它的 setup，它的杜撰，我们看它的 aim 先，它的 aim 是要对比 green 档案跟 green 档案打歪，对吧？但是换句话讲，它是对比 Janis Bahan 的，因为不同的 Janis Bahan types of material，你就会有不一样的 resistivity。Yeah, 所以换句话来讲，我们就是拿 resistivity compared to 这个 resistance。所以这个材料方面呢，你会发现到，因为你看到、我们的 formula 是 R 等于 rho L 除 A，所以既然我们现在 focus 在 rho 跟 R 啦。意味着我们的 L 跟 A 要固定，所以你看准备材料方面呢、我们的搬浆固定在60 cm，然后他们的那一个
SWG 都是一样的，因为 SWG 一样，因为这面积一样了嘛，所以现在就变到 A 一样了，L 也一样了，剩下能够影响的呢就是材料，我们有 constantin，我们有 cuprum，还有 nichrome 这三种东西，这三种都会有不一样的 resistivity 啊，Kareem 档案，你说 set up 一模一样，一模一样，everything just the same，所以我们直接看这个 看这个结果。OK，结果的话，他会看到 constantin、nichrome 跟 copper，一样啊，卡伦固定在0.5咯。然后你会量到相对应的 V 啦，就是 vesicle 白氨，你就会量到相对应的 R。OK，after that 哦，你可以看啊，你应该会看到的结果是怎样呢？就是你会看到，如果你的 resistivity 越高，resistance 越高。Semakin besar kerintangan dawai, semakin besar rintangan. OK, so 这三个哦，你要对比的话，谁的 kerintangan 最高？谁的 resistivity 高呢？你可以看回去前面的嘛，前面有那个 table 嘛，这边 cuprum 站在这里嘛，constantin 这边有没有？没有啊，没有一个实际的号码，没有号码，我们怎么看？我看看啊，resistivity of constantin nichrome。resistivity of nichrome resistivity 100×10·8，你可以写起来呀、啊，你可以写的，没关系。100×10·8，你可以看这个，nichrome，constantin，还有一个是谁？还有 copper 啊，对吧？这三个啊，你可以写起来。写他这个号码咯，1.6×10^8，因为写给自己看呢、啊，这样子你才会懂嘛，它的 resistivity 多少？这个是49。OK，所以这样对比之下啦，从小到大哦，意味着 constantin 是最小的，哎，sorry，copper 是最小的，copper 是1.68吗？但是到 constantin 的时候就49，然后到 nichrome 的时候，nichrome 是 alloy 来的，所以它会比较高一点，100。所以 copper constantin nichrome，如果你的 resistivity 增加的话呢，是 copper constantin nichrome，copper constantin nichrome，那么 copper constantin nichrome 它这边反有点乱了，弄到啊，所以你应该会看到什么呢？你会看到 cuprum 啊，cuprum 因为它的 resistivity 比较低，所以你量出来的 R 呢会比较，这个是最小的号码最小。这个呢 nichrome 呢是最大的，因为它是 alloy，它的 resistivity 是最高的。所以铃铛刚也是最大的，这个是中等。OK，过后还有2分钟罢了，你再 join 进来，我们再继续讲后面的 part 啊。